欢迎回来 Procreate iPad 基础书法课下集。我已经迫不及待要分享接下来的内容。这一集我会示范怎么做描红字帖，包括自制虚线笔刷，该怎么汇入别人的笔刷，还有解释一下基本的用笔。最后会示范永字八法的写法。好，那描红字帖该怎么做呢？先准备写字格，在作品集的页面点一下加号，找到我们之前已经存好的画布800×800写字格，再来设定绘图参考线，打开操作，选画布，打开绘图参考线，点开编辑绘图参考线，选2D 网格，网格尺寸设为100画素，完成，点一下蓝勾勾，回到作品集，把现在的作品命名为描红。点开刚画好的写字格，选好你要9宫格或米字格，点一下图层，然后拷贝你要的图层，再回到描红，点开操作，选添加，然后贴上你刚刚复制的图层。这时候图层会自动开启变形工具，调整好一下大小跟位置之后，点开图层，新增图层，重新命名字帖，就可以在新图层汇入照片。先把手边已经有的描红字帖或任何字帖拍照，因为最后要示范永字八法，所以我就用这个永字。然后怎么汇入照片呢？点开操作，选添加，点一下插入一张照片，再点一下你图库中选好的字帖，就会自动汇入照片。先关闭变形工具，点开图层，把字帖的图层拉到写字格的下方，再打开变形工具，选择均匀变形，按住并移动蓝点，把字帖调整到适当的位置，尽量把字摆在中间。关闭变形工具，点开图层，关闭9宫格图层，这样要描红的字帖就准备好咯。如果用的是碑帖呢，可以编辑一下照片，稍微增加对比度，这样线条会更明显，更好描。再来要先设定描红用的笔刷，一般的描红都是用虚线，所以要先自制一支虚线笔刷。其实直接更改单线笔刷的参数就可以了。点开笔刷库，找到书法中的单线笔刷，长按或往左滑，点一下复制就可以复制笔刷。长按复制的笔刷，先重新命名虚线笔刷，免得等一下搞混了。好，点开虚线笔刷，点开笔刷工作室的第一个笔画路径，笔画属性这里有一个控制间距的参数，因为 Procreate 笔刷画出来的线都是由无数的点连接起来的，所以只要拉开点跟点之间的间距，就可以成为虚线。这里间距可以设为80。好，完成。笔刷尺寸设为2。颜色，如果想要跟写字格有所区隔，可以选其他颜色。再来，描红之前记得要先关闭速创形状。你不想描一个折弯钩，结果变成4边形。在字帖的上方先新增一个图层，重新命名为描红。现在照着字帖描就可以了，要尽量符合原来的字形。想象你是唐代内府负责双钩扩填法的书手，
描不好就失业咯。描好后，先关闭字帖的涂层。当然，你也可以跳过描红这个步骤，直接在照片上方开个新涂层，调整一下透明度就可以写了。不过描红这个动作也等于是在读帖，可以帮助你留意每一笔的细节。还有，既然有了虚线笔刷，它可以帮你把之前画的写字格升级哦，不错吧？如果想要汇入别人的笔刷，该怎么做呢？当你下载完，储存到你要的位置后，打开 Procreate， 随便打开一个画布，再点一下笔刷库，点一下加号，选从档案汇入，例如我刚刚存在 OneDrive， 找到要汇入的笔刷，点一下，就会在已汇入这里看到刚刚汇入的笔刷。如果你想要把它分类到书法笔刷，用手指长按住不要放哦，然后拉到书法的位置，就可以存进去了。不过这个小技巧可能需要多练习几次。楷书笔刷准备好之后，先来谈谈用笔技巧。都是写书法，拿苹果笔跟拿毛笔的方式稍微有一点不同，不过目的都是要可以灵活运笔。拿笔的方式，我在用笔技巧楷书六中勾影片中有大致说明过。因为我们楷书笔刷的基础是革新斯基墨笔刷，它本身就是一个椭圆形的笔尖，所有的线条都是由很多椭圆形的点连在一起，所以只要控制这个椭圆形的大小跟角度，就能控制线条的粗细跟形状。握笔的方式其实就是类似握钢笔的方式，不过老实说，我自己是按照平常写硬笔字的习惯，没有太讲究。好，练字前有2个步骤，先提醒大家。第一，一样要先确认速创形状有没有关闭。第二，建议在描红字的下方新增练字图层，这样你写的字就会在描红的下方，可以看得更清楚。选好你的书法笔刷跟颜色，笔刷尺寸可以设为17或18左右，看你选的字帖偏粗犷还是纤细。然后先试试看笔刷尺寸合不合。示范永字写法之前，先看一下运笔的轨迹，会更了解该怎么运笔。基本上，大椭圆就是要压要按，小椭圆要轻要提。写法跟毛笔大致上差不多。苹果笔运笔方式就是在提按之间不停地转换。如果有兴趣，我的商店有基本的控笔练习可以下载。另外，苹果笔没有藏锋的问题。如果你写毛笔久了，会习惯性有一个藏锋的手势，基本上不会有太大的影响。当然，也没有中锋可以运笔。苹果笔主要都是靠手指提按的力道来控制。永字的第一笔，点由侧面下笔，所以要倾斜握笔，把笔靠在虎口上，也就是笔跟平板差不多45度，往下拉一点点再提笔。横画，倾斜下笔，先按再提。如果像这样90度垂直下笔的话，椭圆形的角度就不对咯。按的时候主要是靠食指的力量，大拇指辅助，不是用手腕或手臂的力量。提的时候主要也是靠食指放松，不是提手腕或手臂。
转折的地方稍微拉高，再按，往下拉，打勾之前转个方向，再勾起来。挑，先按再提，左撇先按再提，短撇先按再提，每一笔都要写到位，慢慢的写。最后一笔捺，跟写毛笔有点不太一样。右撇子的话，身体要稍微往左转，或是把 iPad 往右边移一点，然后上臂夹紧，手指握笔的方式不变，但是运笔要由左向右推出去。从另一个角度再看一次，下笔之后慢慢按，然后往右推出去，再慢慢提笔。好，现在用你的描红字帖试试看。练习几次之后，可以把描红涂层调得更透明。让自己更专注于记忆字体结构跟笔法，而不是依赖字帖。好，刚刚写的永字才是正常的写字速度，跟写毛笔一样要慢慢写。那我 short 影片一般都是用倍速播放，所以不要被误导了。在这一集能够学会自己绘入图片跟制作描红，是不是很棒呢？可以爱写什么就写什么，要练几次就练几次。写不好虽然可以马上删掉，不过我建议还是留着，因为这样就可以知道自己哪里已经有进步了，哪里还要再加强。不过描红不是长久之计，终究还是要能够自己控笔，然后直接临帖。最关键的步骤一样，老生常谈，就是要多加练习。我可以完全了解一开始会很纠结在纸笔的触感跟晕感，就是看着墨汁在纸上慢慢晕开的快感。那用平板写的话，就好像第一次下水游泳的人突然失去重心一样。尤其笔墨书法写越久的人，那种无力感会越严重。那这么说好了，平板写书法只是让生在科技时代的我们多了一种选择，不一定代表适合每个人。那也刚好有 Procreate 这么好玩的绘图程式，让书法艺术更容易亲近。我自己也觉得很有趣，所以介绍给大家。好了，那我已经把这2年的平板书法练字秘籍都浓缩在这2集。不过好像不是什么天大的机密，所以其实不难，各个年龄层都很适合。希望这集影片对你有帮助。那如果你希望我分享更多相关的影片的话，帮我按赞、订阅跟分享，也欢迎你留言你的写字心得。那下次见喽！